千万向前冲，理财放轻松。欢迎收看股市权威。受到美股带动的激励，今天台股呢直接往上喷出哦。那当然呢，出现了一记长红棒呢，足以呢让市场振奋。不过我们来看这个盘势哦，在今天的强势大涨当中，有没有什么值得留意的现象哦？那我想呢，第一个最重要的事情是成交量，今天的量还不到1000亿元。那明明今天台股指数是大涨了200点，如果照以前的经验哦，这种带跳空喷出又是长红棒涨200点，台股的成交量呢可能是1200亿起跳，甚至1300、1400，甚至爆到1500都有可能。但是今天成交量连1000亿都不到，奇怪了，都已经呢过完新年又一个礼拜了，外资呢休假的休假都已经呢全部回来了。那照理来说，台股呢量应该起码能够恢复到1100、1200的水准，可是怎么在大涨的同时连1000亿也没有看到？所以消失的成交量到底是少了外资还是少了内资？这个是值得去研究跟探讨的。为什么台股的量不见了？那第二个呢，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呢大涨了，基本上呢还没有呢正式的突破下降压力，还没有正式来到下降压力线。那加上呢目前的月线跟季线两条呢非常重要的均线压力呢，分别是位在9656跟9764，现在呢也都还是形成盖头的压力。而且从扣底的位置来看，目前月线跟季线也都还是呢维持在一个下降的格局当中。所以哦，台股今天呢大涨是因为美股的带动，那当然我们会看到一根长红棒也会觉得开心，但是呢不要忘记，现在的台股呢并不是像表面中今天的大涨所呈现的那么样的强，在结构当中，在类股的变化当中，有很多在观盘跟操作上面还是要处理的比较细腻的部分。那我特别提一个建议给大家参考，因为以今天来说，行情如果是因为美股的上涨而带动的话，其实这往往是卖出弱势股的最佳机会。因为很多弱势的股票，它原本呢就是处在一个下跌的趋势当中，但今天因为呢随着大盘呢跳空开高，很多个股呢早上也是开高出来，那有一些个股呢开高就开始走低，那有些大概还能够维持今天一整天的强势。但不管怎么样，弱势的股票涨上去千万不要追，如果你持股比较多反而应该是逢高要减码。那我特别要提醒的就是在国内的瓶盖股，为什么呢？不晓得大家最近有没有去看一下 Apple 苹果的股价，苹果的股价过去呢是创历史新高，市值突破1兆美元，可以说是呢全世界最强势的股票了。结果短短的几个月而已哦，现在呢回头一看，苹果呢技术面是跌破了年线，也跌破了2年线，那甚至已经是下探到5年线。所以现在苹果的位阶呢其实跟台股还蛮类似的，从高档跌下来回测了5年线。那更要命的是哦，苹果这么重要的一家公司，这么赚钱的一家公司，大家要不要猜一下苹果 Apple 的本益比几倍？我告诉大家答案，只有10倍。苹果它的本益比只有10倍，这是一家多么有竞争力的公司，多么知名的品牌，每年的现金流一大堆，可是它的本益比被压缩到只有10倍。显然是市场上的法人机构对苹果的后市极度的没有信心，所以把本益比已经压缩到只剩下10倍。那这个为什么我说很严重哦？因为你回头一看哦，我们国内的所谓的苹果供应链的股票，当然顾名思义，这些公司可能有一部分，甚至是主要的一部分成长的内容就来自于跟苹果的联动。那如果苹果的前景被看淡，如果苹果的本益比只剩下10倍，那试问一下，国内的瓶盖股本益比到底要怎么看？
这个问题很糟糕，很严重，大家知道吗？哦，不是说魏阳老师怎么这么讨厌啊，乌鸦嘴。今天台股大涨200点，大家来这边庆功不是很开心吗？大家来好好享受这一根长红棒。可是呢，我却要提醒大家，如果你手上有苹果供应链的股票，好好的呢面对这个问题。今天的涨你可以稍微放宽心，可是我希望你利用呢近期的这一波反弹，把手上比较弱势的股票，好，包含涨价的电子概念股，也包含瓶盖股，最好呢做一个出脱换股的动作。那带各位来看一下，我整理了一张表格，这张表格呢是国内苹果 iPhone 的主要供应链。我们看哦，从组装厂鸿海、和硕，到镜头的大力光、玉晶光，机壳的可成、鸿准 ，PCB 的华通、景硕、星星 ，AP 台积电 ，RF 稳茂、奇邦，触控 GIS、TPK， 软板台骏、嘉联益、臻鼎跟电池的新普。好，那这里面呢，营收的占比少则呢 20% 以上，多呢甚至高达 70% 以上。好，那这边我就不一一赘述，各位呢有兴趣的可以好好的参考一下这份资料。那重点在于哦，我让各位看本益比，还有呢是否跌破年线。好，我们看呢，目前国内的 iPhone 供应链的股票还站在年线之上的，基本上呢只剩下星星，还有呢最后两档臻鼎跟新普，其他的包含所谓的瓶盖三网全部跌破年线。而这些跌破年限的公司是不是真的变得很便宜呢？那你要用本益比来检查。各位可以发现到，绝大部分的公司本益比都超过10倍以上。也就是说呢，国内的苹果供应链的股票竟然本益比比本尊 Apple 还要高，欸，我们国内的瓶盖股的本益比比 Apple 还要高，而且法人都还是持续站在卖方。好，那节目时间有限，也可能你们从电视机的画面当中看到的这个数字不是那么清楚，你可能也来不及抄，也来不及拍照，没有关系。我跟各位讲，你如果想要收藏这份资料，你如果想好好的比对一下这些瓶盖股的投资价值，那你可以加入威扬老师的 LINE， 威扬老师的 LINE， 大家都有用手机吧？那你只要呢，现在把手机拿出来，加入威扬老师的 LINE。那你们就可以这个传个私讯给我，告诉我你要索取呢苹果供应链或 iPhone 供应链的这一张比较表，那就会有专人呢提供给各位。再让各位看一次这张表，如果你来不及拍照，来不及存，这个是威扬老师的 LINE 的账号，你们可以把它加上去。好，那所以呢，现在其实国内的瓶盖股跌，当然都跌了一段，可是你千万不要认为说跌深了就是好的买点，因为法人还站在卖方，这个就是筹码面持续的亮红灯的警讯。那另外本益比并没有因为股价跌了修正之后真的显得特别便宜，我们国内的苹果供应链的本益比如果比 Apple 还要高，你想想看外资真要买他要买谁，答案不就很清楚吗？当然买本尊，买 Apple 啊。所以目前来看，台湾的这些瓶盖股还要持续做调整。那如果你手上有这些持股，在这边等待耗时间是没有办法呢帮你赚钱的，好，会浪费掉你手中的每一分的资金，每一分的子弹。所以趁着呢台股大涨200点的时候，其实你应该呢逢高去卖出，去减码弱势的股票，把资金用在呢新趋势的成长股。好，那我们呢也加快脚步来做一些持股上面的调整，包含呢拓凯出清，还有呢今天攻到金象店攻到涨停板哦，不过我们也是呢持股也出清。好，那这两档持股为什么出清哦？这个我就不一一赘述了。上个礼拜五我讲过，股票卖出至少有5个理由，至少有5个理由。那卖出不一定是看坏后市，
好，但是你必须要考量的更周全，不只是个股的因素，还有整个大盘的因素。那最主要我可以跟各位讲，最近我们在加快换股或者说在操作的频率上面提高，关键的原因就在于新的一年开始一定会有一些新的标股出现，那这些标股往往都是出现在大家比较不熟悉的产业或大家没有留意到的个股，而这些个股的共同特质往往都是呢掌握到新的重大订单，所以业绩上面即将出现很大的转变。那你说如果以一般散户的立场来说，你有没有办法事先就知道一家公司未来三个月六个月后它的营收数字它的获利数字？我想其实是没有办法的，是非常困难的。但你至少可以呢去留意筹码，因为呢你不知道的事情总有人比你早知道，包含大股东或者是一些法人。那我们从几档最近的转机股来看，都是呢今年备受市场期待的转机股。其中呢第一档呢就是我们在11月29号开始买进的长元科。去年前三季还在亏损，可是股价呢这一波从大概46、47块钱已经飙高到 69.8。而且不管是中间大盘指数是拉回还是整理，基本上对长元科都没构成什么影响。那目前呢也是维持非常高姿态的形态。那最主要就是今年呢在锂铁电池的应用上面有了重大的突破，那打入到呢 UPS 不断电系统，而且是接到了大厂的订单。那目前呢国际的大厂呢有几家呢都积极的在做扩厂，那因此呢对于未来订单的需求量其实是非常大的。那再来我们看第二档是5457宣德，一样这一波呢经过了12月底的一波急攻之后，目前也是维持高姿态的整理。不过它现在的一个整理现行的架构其实有一点类似这个长元科当初大概在12月中到12月底的这一段，就是等待呢月线慢慢往上垫高。各位可以发现到因为现在宣德跟月线之间的乖离一样，因为急涨过后也拉开来了，所以慢慢的呢做横向的整理，让技术指标降温。那宣德的大股东就是大陆的立讯，那立讯呢其实这几年来在国内呢也掀起了很多标股大家投资的这个热潮，包含像康控、美绿这些公司。那接下来今年或许特别值得期待就在宣德，因为呢在2017年立讯跟宣德合资设厂，设立了昆山厂。那这个昆山厂如果呢产能全满的话，根据我们掌握跟估计呢一年的营收应该可以达到新台币60亿元左右，如果你把它除以12，大概一个月呢是5亿元，那这个已经是宣德过去呢营收的倍数了。那以目前当然还没有到一个满载的阶段，不过呢在去年第四季大概宣德每个月来自于这昆山厂的营收贡献就差不多呢接近三亿了，接近三亿，所以这个对宣德来说当然是如同吃下大补丸一样。所以现在的股价其实就在反映今年呢不但大股东立讯呢持续的加持挹注资源营收成长之外，还有一些呢新的产品线也都要开花结果，包含在伺服器的部分也拿到了大厂订单，包含电动车的部分也拿到了大厂订单，这个就是崭新的开始。那再来第三档呢是统芯。光通讯呢也经过了去年一整年不好，不过呢目前因为 5G 的需求，那也重新呢让光通讯的产业见到了转机。从单月的 EPS 来说，11月公告出来是 0.24 元，这个数字并不是特别的高，但是如果你做一个相对比较，11月的 EPS 其实已经跟呢2018的上半年整个六个月的数字加起来是相当的，那一个月就能够赚到半年的成绩，这当然代表呢公司的转机已经浮现了。好，所以目前的股价也同样呢是维持非常强势的姿态。所以新的年度开始的时候，每一个人最重要的功课就是让你的脑袋赶快升级，
不要再停留在过去，不要再去想着去年你有什么股票放到现在，当初的成本多少，现在的股价，那你赚了多少，赔了多少，那个都不重要了。不要再去想赔了多少，那个真的没有办法帮助你。你必须往前看，而且你的行动脚步呢要前进。就如同上个礼拜我们跟各位讲到这一档小资族的红包股底部爆巨量，这一档个股今天也非常的强，差一点就要涨停板了。想知道这档个股的代号吗？休息一下，魏扬老师呢待会告诉你。大家好，我是郑明娟，非凡商业台只要钱长大改版喽。黄金、债券、基金、投资商品最新的资讯，全部都在最专业的理财节目。只要钱长大。掌握第一手的投资趋势，请锁定非凡商业台。只要钱长大。周一至周五上午九点到下午一点半，非凡抢先报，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商业台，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锁定非凡，掌握未来。每天看这么多的数字在跳动，经过比较就会有意义。外行在看热闹时，内行的已经在看门道了。钱所衍生出来的食衣住行，这就是财经。全世界的任何风吹草动所产生的蝴蝶效应，就是我们要告诉你的财经。非凡商业台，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到十点，股市现场，锁定非凡，掌握未来。上礼拜呢提早预告的这一档小资族的红包股，那这个底部爆天量甚至这个巨量的讯号，在过去呢我曾经举过蛮多个股的例子，那基本上绝大部分如果是在低位阶爆一个大量甚至是巨量天量的个股，上涨的几率是相当相当的高，那当然这一档也不例外。那这一档个股呢是5009龙钢，好，各位看一下这个巨量就是在11月底的时候，那当天爆量，那以当天的收盘价16块钱来说，到今天股价呢大概是差两成左右，两成左右。那这个代表什么意思？各位要知道底部如果爆出一根不寻常的巨量，那要么呢有些是盘后交易去洽特定人，那有些呢是在盘中做对敲，那不管怎么样，如果特定人在这个低位阶大量的去吸纳了筹码，那你要去了解他背后的动机跟目的是什么，再来你要去大概去设算一下，去规划一下那这两个个股将来他可能潜在的上涨空间，也就是所谓的目标价会有多大。那我刚才讲了在11月底这一根爆量是所谓的对敲，就特定人把筹码收走，那进货的成本大概在16块钱，
好，16块钱啊，今天股价呢最高已经是攻到快要涨停板，19.45啊。但即使是这样子，你想想看，如果一个大户大量的吃了筹码，16块买进，难道他的目标区会是在19或20块吗？哦，你可以去思考一下这件事情。站在我的立场或我的操盘观盘的经验来说，一档个股如果底部爆了巨量，爆了天量，通常这个大户不拉个50%，大概是不会罢手的。这是我的经验，不保证一定对。那所以就是说，这个是底部爆巨量对于一档个股将来股价变化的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转机讯号。除此之外，你当然还要去配合整个基本面的变化，去看看这个公司为什么会有人有这样的企图心去大量的收购筹码。那我们从龙钢呢，过去的一段时间以来，营收跟毛利率、营业利率、税后净利率的变化来说，你可以看得出来，黄色的这个柱子是它的营收变化，逐季的呢已经开始呢呈现增温，去年第一季、第二季、第三季越来越高。那同样的毛利率、营业利益率、净利率也是一样。那就过往的一个经验来说，它如果呢毛利率往上，营收也往上，通常它的股价就会有一波不小的涨幅。那以龙钢来说，虽然是钢铁股，不过跟一般的钢铁业景气或股价的联动表现其实是不太相同的。最主要呢，因为龙钢是从事立基型的特殊钢，那最大的优势是在于它现在已经呢前前后后总共累积了大概149种国际的认证，那其中不乏都是一些呢非常知名的大客户，包含像 GE 或者是像飞机的波音等等，都是呢非常重要的大客户的认证。那以目前来说，航太的订单非常的强劲，已经看到了今年的5月份了。那大股东台钢入主之后呢，在2018年做了很多很多的一些变革，包含人事、包含产品、包含技术、包含产能上面的整顿。那到目前来看已经呢持续加码了持股，那从去年1月到10月呢，持股大概就估计增加了7000张，所以显然对于后市是非常的看好。那法人圈也预估龙钢呢在去年的获利有机会呢大幅度的成长60%，那今年会在往上有更好的表现。所以股价呢在今天早上呢开高突破转强之后，一过了压力点之后，很快的开始往上，那几乎快要攻到涨停板。那这个压力点是哪个位置呢？其实呢就是呢年线所在。再让各位看一次，这一条线就是年线。那今天早上因为开高在年线附近呢稍微震荡一下之后，筹码洗干净就开始往上表态。那一档个股如果呢翻到年线之上，这往往是一个重要的转折，重要的表态讯号。所以新的一年开始你会发现说有很多很多呢你过去没听过的故事，或者说有很久很久那些你没有注意到的个股，都一档一档开始呢重新的冒出头来。包括我们最近跟各位讲的像长源科，这个以前就是大家心目中亏损连连的公司，每年都亏损，每年都不赚钱，可是这一波呢我相信他已经用股价证明给大家看这一次来真的，甚至呢也直接从11月的营收数据你可以印证公司真的有转机。这个就是很标准的新年就会有很多这种股票带来新气象，因为他们有新的订单，有新的转机，出现了新的趋势。包含像宣德也是一样，虽然呢宣德跟立讯的故事大家并不陌生，可是呢的确在去年第四季宣德的营收呢已经开始呢向上爆发，甚至创下历史新高，这个在过去是还没有真正从数字上面能够得到印证的，所以这一波的股价也非常的强势。那钢铁股大家已经多久没有去注意了，
结果也出现了一档呢底部爆大量，而且大股东呢持续加码持股的龙钢。那我们认为啊，会有很多很多这样子投资的机会。那当然呢，这些机会你必须呢先把你的持股呢做一次总整理，你才能够呢除旧布新。那包含去年都已经大涨过，然后筹码都乱掉了，高档套牢很多筹码的，像被动元件、矽晶圆这些股票，你千万不要自己随便在做哦。你真的要做，你来找微阳老师，我亲自带着你用来回价差的方式来带你设法解套。有很多人持股成本、被动元件都是在高档跌下来，少则赔五成，多则赔六七成人都有。那你要怎么样解套呢？绝对不是等到它涨回去，你要呢透过我们的带领，我亲自带你来来回回的，好，用区间短线的价差方式把你的成本降低。那另外像台股今天大涨，这一波如果反弹上去，弱势的瓶盖股，我希望你们真的不要呢做错方向，不要再去做加码了。弱势的瓶盖股弹上来，请你务必要减码，好，甚至出清。那把这些弱势的股票淘汰掉，资金集中 在一起，跟上我们脚步去做新年新趋势的标股，这样子你今年的财富呢才能够有显著的成长。那我们呢愿意帮助所有手上有苹果供应链瓶盖股的投资朋友，这些弱势的毒苹果你就交给我们吧，全权交给我们来帮你做一个处理。那相信呢会有很好的成绩单。那这一波只要手上有瓶盖股套牢不知道该怎么办的，你来找我，我们会给你最大的诚意、最满意的帮助。祝大家操作顺心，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